呀，我这个休息时间也在不停的 talking， 所以我嗓子还很疼。那我们就排下一节什么时间了？现在就可以讨论。先把这个下半场呢，我们主要讲这个国家组织形式啊，然后呢，这是钱穆组织总结的中国的国家的历代的组织形式有这么几种。首先，禅让制度啊，所谓下代以前啊，禅让制度。再其次是王朝传统制度，就是夏代呀、商代呀。再就是封建制度，像比如说西周。再比如说，他说春秋是霸诸侯啊，战国是望天下，然后到秦汉是郡县制。这是钱穆对中国的这个国家组织形式的一种描述。禅让呢，这个我觉得这属于半神话半误解的一种状态啊，所以我们基本就随便略一下这些。钱穆对于禅让制度的描述是根据孟子和尚书来的，但这两本书关于这个上古的禅让到底准不准确，其实没有任何证据，因为孟子这个年代距离这个唐虞啊，这个唐虞时代已经有多少年了？好几千年了，对吧？所以孟子的这个时代，这个到底靠不靠谱，很难说。所以我觉得不用深究。再比如说《尚书尧典》，《尚书尧典》有人说它是伪书，对吧？五史辩派说这是伪书，完全就是伪书。所以这个东西靠不靠谱也很难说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看看就行了啊，我们就跳过禅让。然后重点就是封建。到底什么是封建？不知道在座的各位对封建是怎么理解的？什么是封建？中央集权。中央集权是封建。分封建国。分封建国是封建。周朝典型就是西周时期是中国的封建。西周时期是中国的封建。还有别的看法吗？三代都是，这个秦始皇之前都是分封建国。好。还有别的看法吗？就是主仆奴隶制。主仆的奴隶制。对。像马克思主义啊，大家如果大陆来的都知道马克思主义。马克思主义这个对社会的分期，原始社会啊，首先是母系氏族社会啊，然后原始社会，然后这个奴隶社会、封建社会、资本主义社会、社会主义社会、共产主义社会啊，它里面关于封建社会的描述是什么？大家不知道还记不记得？是不是那个大地主占有这个生产资对，料？对。马克思主义就喜欢谈这个生产方式啊，生产力啊，生产资料啊这些东西，所以这是马克思主义对封建的这个定义。然后大家如果知道封建这个词在英文里叫 feudalism 啊，指的是西欧在罗马帝国之后，在黑暗时期、中世纪漫长的中世纪里面的一种社会形态，对吧？这种社会形态指的是什么呢？我们曾经谈过好多次，这个 Rex 也说过好多次啊，就是说这个它是一种我的叫什么？我的主人的主人不是我的主人，是这个话吧？对，就是你的责任是断开的啊，就没有像刚才那位先生说中央集权，他肯定是没有中央集权啊，类似于这样一种说法。但是呢，实际上呢，现在我看到一些资料里面谈关于欧洲那个中世纪1000年，能不能以 feudalism 这么简单的一个概念来描述它的社会形态，也是有争论的。所以说，西方现在有学者认为 feudalism 这一个词本身就是错的，就是认为欧洲甚至中世纪都不叫 feudalism， 而是一个更复杂的社会形态。但是我对欧洲史不是很了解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情况啊。我们看看这个西周封建啊，钱穆的观点就认为，只有西周是封建啊，中国其他年代都不叫封建。比如说我们经常说半封建半殖民地啊，如果大陆人士都知道啊，反封建啊，这都是在钱穆看来全都是伪概念啊，因为宋元明清全都不是封建，全都不是封建制度。什么是封建制度呢？啊，你看钱穆这个话说的啊，我给大家念一念，字比较小。西周初年的封建制度是周部族的一种武装移民垦殖与政治统治。
它首先是一种移民垦制，其实是一种政治的统治制度。经过西周初年2次对殷的作战，周人陆续将其宗族与亲戚不断地分封到东方，成为西周统治东方各部族的相互联系的军事基地。武王、成王两世，大家知道文王后面是武王，武王后面是成王啊，然后成王年幼是周公辅政。西周已令70多个新诸侯，70多个据点。西周封建实在是中央共主势力更进一步的完成。像刚才有位先生说这个中央集权，这个的确从这个角度上讲，西周封建是中央权力的一种扩张和加强 （reinforcement）。这70多个新诸侯里面有50多个是西诸的同姓国，就是姬姓国，也就是皇帝的后代。此外，大概1多周代的姻亲与功臣，这是推论的。夏殷的后裔及古代有名的各部族后代也一一分封。就是说，不只是周代的同姓国，姓姬的是我自己家人，那些所谓的殷商的一些后代和这个夏代的一些后代，我们也分封给你一些地盘做民族保留地啊，像印第安人自治区这些啊，这个在史书上有一个很好听的名称，叫做新灭国继绝氏，就是你这个国本来已经灭掉了，我把你重新复兴起来 revive， 你本来这个祭祀啊，你的这个宗族都已经断掉了，我把你重新扶持起来，让你有香火有宗庙啊，叫新灭国继绝氏。这在中国这个古代是非常大的德行啊！你如何能够做到新灭国继绝世，那真了不起。那个时候就有这个称呼吗？还是有，这是至少战国时代的文章里面有这样的说法啊，新灭国继绝世，一一分封，且允许其在封域内保留部族传统的宗教信仰与政治习惯。这个其实后来造成了很多问题。后来这个周代7周初年，这个周公旦不是到东征嘛？后来又虽然已经统一了，虽然也打败了商代，后来又东征，就是因为殷商这些分封的这些殷商的后代作乱啊，这个是历史记载里面是有的，就是他这个后来有一些后果啊。西周的封建包含着2个系统和2个意味，此后中国文化的团结力完全就栽根在这2大系统上。这个你看，这字体都是原体啊，这都是前面的原文啊。他说，一个是家族系统的政治意味，属于空间的展拓；一个是历史系统的文化意味，属于时间的绵力。我觉得钱穆这个文章啊，文字都写得很好，因为他是旧式的一个文人，他是当年是学桐城派的。大家知道桐城派义理考据词章，就你文章写得好不好，还要看你有没有词章。所以他后来给余英时写信批评余英时，也不是批评嘛，就是跟他交流的时候，也就是说你这个文章要写得好，文章也要写得好，你文章有干货不行，还得文章写得好。所以你们如果在座的诸位如果读钱穆的书，包括这个文化导论，你会觉得他这个文字非常美，有的时候非常美，很有气势，有的时候。因为为什么说以前什么孙中山先生那个反对皇帝是因为反封建制度，就是都是不同的说法。反封建制度，我也不知道最先是这个是谁提出来的，说这个是封建。但是至少据我理解，民国时期主流的历史学家都不把这个叫做封建制度，他们认为明清是专制制度，是专制制度。比如说钱穆在这个他有本书叫《中国历史》，叫什么来着？中国历代政治得失啊，这本书里面他就讲明清是一个大大的反动，在中国的政治历史上是完完全全的专制统治啊，明代和清代。我提一下孙中山的观点，因为他从小是美国夏威夷出生长大的美国人，后来他又在这边受了教育，念到医学学位，所以说他回头再去看中国的这个
当时的历史文化，当然就把它当成是一个旧文化，或者就是封建制度，因为它不讲科学，比较落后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裹小脚啦，对不对？抽鸦片啦，这是一种比较落伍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呢，几页这个会给大家描述一下这个封建制度，至少西周的封建制度是一样怎样的组织形式，内容会很多，所以大家don't worry， 这个就只看看这个要点就可以了。就是钱穆所描述的这种西周的封建制度到底是什么样的一种制度啊？这个很细节。比如说他首先说，这个周代的封建是一种集团的武装移民啊，他是这样理解的，是一种集团的武装移民啊，一面垦殖，一面榕树，就是一方面要种田啊，这个一方面也要保卫。一对对的西方人，既有贵族也有平民，由中央镐京选定一个军事据点，而兼可耕作自己的地面，派他们迁徙去驻扎下来。这个跟刚才那一页的意思基本上是一样，就是西周封建的过程是一个军事移民的过程。有点像那个现在以色列的那个，哎，真有点像。真的，新疆这个兵团就是拿进去，然后再这个民兵，中国历来都在整整数间这些远历来的这些封建据点，首先这边都是他的亲戚，都是比如说一个很著名的大家可能读过这篇文章啊，《桐叶封地变》，读过这篇文章没有？《古文观止》里面有这篇文章，柳宗元写的啊。就是这个讲的是什么故事呢？桐叶封地是个故事，是说这个周成王啊，有一天跟他弟弟玩啊，跟他弟弟很小嘛，跟他耍闹，就拿了一个桐叶，然后跟他这个嬉戏，说我封你啊，然后这个弟弟就当真了，就把那个桐叶拿着啊，说要封我。然后周公听见这个故事了，就去问周成王说你要封这个弟弟叫叔虞，叫唐叔虞啊，就是后来晋国的祖先啊。晋国是在整个周代历史中是非常具有标志性意义的一个国家，因为西周封建的时候，他们被封到了这个晋国这个地区，到春秋的时候，他们又在政治上起到了极大的作用，一直到战国，这个战国的开始，其实也跟他们晋国有很，我们待会会讲到啊。这个所以桐叶封地，周公旦就去问这个成王说你要封他吗？这个成王说我只是戏耳啊，就是开玩笑啊。周公旦说天子无戏言，你怎么能戏呢？要封就得封，就把唐叔虞封到了这个晋国的这个地方，山西现在在山西这块地方。那这是个传说啊，这是个传说所以那个时候封出来的都是他的亲戚。你看我弟弟，我还不信任他。这个其实就是我看这个古希腊史啊，古希腊史其实也是有很多这个。